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原来卡片帘，台语安尼写卡片帘。咱的骹头有下骹迄只小腿骨，华语叫做胫骨，台语就叫做卡片帘。有一句俗语：食甜食咸臭卡片帘。讲哪食甜哪食咸，惨人乌白食，卡片帘真会生臭粒仔，真会发炎妇人。食甜食咸臭卡片帘，上主要是咧劝人食食爱准则，食量爱控制。搁来臭骹小，就是这个骹流汗翕掉咧所引发的臭味。伊有臭骹小，鞋啊脱落来，就闻到真重的臭骹小味。阿肉品类若是害气，会来反臭小。有一个俏谈，卖猪肉拄着卖臭树仔的，两个人对做伙，一个做头前，一个做后壁。头前画猪肉，后壁对咧画臭树。偏偏这个臭树甲臭小真共音，猪肉臭树，画到尾也变猪肉臭小，这声害了溜咯，猪肉无人买咯。今仔日的台语字臭骹小，卡片帘，实在真趣味。